吃我一剑灭！就这？这就是你的底气和实力？ 本少本不想惹你，却一个个往肥药王本少头上踩。哇！夏叔也太狠了吧！亮子，不要紧吧？看来上次。 陈少，你也是来查看妖剑塔的？我就说，以陈少你的天资，怎会错过妖剑传承啊？虽说传承之地开启后，会对进入的武者进行测试，但以陈少你的天资，肯定轻而易举。武道，此人就是你之前说过的那秦尘。此子好强的气息！ 30岁不到的七阶中期巅峰武王，对，大哥，他就是之前在城门口教训了傅沉云的俊杰秦尘。陈少，这位是我大哥叶无名。哼，就凭他拍执法殿的马屁，在我眼中就算不得俊杰。陈少，我大哥他脾气就是这样，你千万别跟他一般见识。这么随意评价他人。 也算不得什么英雄好汉。难道我说错了吗？叶兄告辞。陈少且慢。还有事。神兵世家的父老祖傅英杰已到了妖剑城，正到处打探你消息，你自己小心。多谢。不过他想来，就让他来好了。大哥，你怎么可以这么说陈少？ 大哥收回刚才的话，那小子有点意思。大哥居然笑了，便是这妖剑宗的种子弟子，也得不到大哥这么一句夸耀吧？嗯。哼！要不是你，我怎会被那小子如此凌辱？小大哥，我也不知道那小子实力竟然这么强。 不如就算了吧，本少受到如此凌辱，岂能算？哼，这妖剑城乃是妖剑宗的地盘，岂容他一个外人如此嚣张？许大哥的意思是，我此次前来妖剑城，是代表剑谷支持种子弟子韩飞争夺妖剑宗宗子位置而来。如今韩飞大人已将我收下。 他若答应出手，那小子焉有活路？种子弟子韩飞，那可是有望成为妖剑宗未来宗主的人物啊！许大哥，不如带我一起，我凤年城也愿支持韩飞大人。滚！ 韩飞大人在招待贵客，他吩咐属下直接带你进去。多谢韩飞大人厚爱，属下拜见韩飞大人。徐旺，你乃是剑谷大弟子，何须行此大礼啊？快快起来。